康知识线要跟您来探讨的是咳嗽问题哦。很多人会觉得说长期有咳嗽可能是跟过敏有关，那天气变冷，低温也容易造成咳嗽。不过呢，我们来看看，如果是久咳不愈的话，到底要怎么定义呢？好，实际上啊，这个在国外呢，曾经有个医学家，他就认为说，如果成人你已经咳嗽长达8周，儿童期限稍微短一点，咳嗽4周，这个都要赶快去就医哦，因为有时候可能这个原因不是那么单纯。那常见的原因除了第一个就是鼻涕倒流，有一些黏液卡在你的口腔会引发咳嗽，这类的患者咳嗽的时间大多都是晚上比白天还要来得多。那第二种是有一些是气喘患者，他会用咳嗽的方式表现不过就比较不分日夜了，通常是不分昼夜，常常会干咳。再来，如果说你有胃食道逆流困扰的话，也会因为胃酸的分泌刺激下食道神经，引发咳嗽的反射。再来包括像是抽烟者啦，或者是说支气管炎者，这些呢都会因为呼吸道产生大量的黏液，久咳不止。另外，如果说有在服用降血压药，有些药物它的副作用也是会引发咳嗽，那这部分可能就要跟你的医生讨论，是不是可以换个药物呢？那其实说到咳嗽，除了去看医生、吃药以外，坊间流传很多止咳的秘方比如说呢含喉糖啦，或者是说含个八仙果。但这部分虽然可行，但如果你是因为感冒引起的咳嗽，这部分是因为病毒感染，所以光是吃喉糖跟八仙果其实效用并不大哦。那另外还有人会吃枇杷膏来润喉，可是站在中医的观点，枇杷膏它比较适合是在感冒后期，就是你感冒快好这个时候再来服用。如果是在急性期，其实也是不适合的。好，那另外要带您看看梨子炖川贝，梨子跟川贝它都有清热化瘀之效，所以呢，其实作为食疗是 OK 的。好，那烤甘蔗也有舒缓一个咳嗽的效果。橘子呢，橘子虽然我们都觉得说，它比较寒，感冒不可以吃，可是如果你烤过就不一样了，烤过它的这个会变得比较温性，所以呢，跟烤甘蔗一样，都是可以缓解咳嗽的。最后，如果你是因为受风寒、吹到冷风引发咳嗽，那这时候呢，其实你可以在家煮葱白汤哦。那这部分呢，因为葱它是比较辛味，可以发热解汗，也可以有效的缓解你咳嗽的症状。好，只不过说到了咳嗽我们还是要站在比较科学医学的角度来看。所以今天为您邀请到耳鼻喉科医师厉伯宏，嗨，厉医师你好，你上线喽。主播好，先预祝大家新年快乐。谢谢。好，医师，我跟您请教像是这2天低温造成咳嗽的人好像也变多了，那你诊间有观察到这个现象吗？的确，不过这种急速增加的还是比较属于这个急性期，也就是像感冒或者急性咽喉炎所引起的。那么久咳不愈本来就一直都很多。那久咳不愈通常是跟什么样的原因有关呢？那首先我们就知道说咳嗽它本来就是要预防外来的物体进入到呼吸道的一个重要的机转。你从这边去想就知道说大致上这种咳嗽的方式呢，你去想象说它有许多接受器，这接受器就像一个按钮，所以外来的物品一碰到这个接受器，就好像我们手去按到这个按钮，人就会咳嗽。那这种接受器呢，分布在最多就是2个地方，一个咽喉，一个气管跟支气管。那医生我跟您请教比方说有些人一直咳，然后找不到原因来求诊，那你会怎么观察它是哪些因素引起，还有什么因素有可能会引发咳嗽？是，所以刚刚主播整理的那些，我们从这个逻辑就可以看得出来。既然在这个咽喉跟气管、支气管，你就可以去想象，因为鼻涕逆流倒流到喉咙，它就刺激到这个接受器会咳嗽。那么胃酸逆流上来这个也会刺激到接受器，也会咳嗽。那气管、支气管里面的一些疾病，那么刺激到这个接受器也一样会咳嗽。所以这3大这个面向呢，3种不同的这个疾病，我们就会根据病患的一些征兆来看。例如说，他如果有鼻窦炎的症状，我们给他吃一些抗生素，他如果好了，表示这个症状的来源的确是在鼻窦炎的部分。那如果是胃食道逆流，我们通常会提醒病患尽量不要吃那些会刺激胃酸的食物例如说最大宗的就是甜食跟咖啡因等等。那么我们本身耳鼻喉科是着重在上呼吸道，因此我们也会提醒病患一定要去找这个下呼吸道专家，也就是胸腔内科来排除肺部的问题。
哦，医师，那我想请教的是，比如说像我们刚刚前面提到，有很多的病因都会造成咳嗽，那有办法光是从咳嗽的那个声音，或者说，听它有没有含有一些水分啦，或者说它是那种哮喘型的咳嗽，去判别它不同的一个造成的原因吗？大致上可以啊，例如说像下呼吸道，我们一定要用听诊器去听，看看有没有这种哮喘的这个声音。那么在其他的部分，像有些人是平躺下来，那咳得比较厉害，你除了要怀疑是鼻涕逆流所造成，也要怀疑比较少数的个案是那种心脏的问题所造成的，比如说心脏衰竭，它一般来讲是平躺下来咳嗽会比较激烈一点。那么咽喉食道逆流的特征，它就是无时无刻它可能就会偶尔来咳一下，因为这一类的病患，他这种咽喉食道逆流的状况呢，它有些时候是不定时的，他们有一些规则，偶尔刺激到例如说吃一些刺激胃酸的这个食物，它也容易造成咳嗽。那它一般来讲是比较痰是比较少的。其他的咳嗽痰可能会比较多一点。哦，医师，但是像你刚刚有说啊，你说你治疗的方式可能会开一些抗生素，但我知道其实有蛮多的医师是觉得说，抗生素不要开过度，或是可能会造成滥用。那除了吃药，你会怎么样建议患者在家中去缓解这个咳嗽的症状呢？既然是外来的刺激物，我们当然在抗生素的使用方面是非常谨慎，除非我们确定。它有一些征兆，例如说黄鼻涕、黄痰，认为是细菌感染，我们才会开立抗生素。那么，自己可以控制的，除了食物之外，就是环境啊。例如说，有些人台语叫做贵宾扫，这是过敏所造成的。那么你就要注意家中的一些环境的清洁。那么是不是有一些灰尘等等的来刺激到你的接受器，造成咳嗽？那这些都排除掉的。如果还是有咳嗽的症状，就一定要再去例如说进一步的检查，像是照个鼻窦的 X 光片或者肺部的 X 光片等等，来排除其他的这些原因。哦，好，谢谢李医师今天跟我们的分享。那观众朋友，我们继续要为您整理哦。有时候我们都说嘛，咳嗽了，你可能会去找医生吃药开药，但是药吃多总是不太好。所以今天呢，要告诉你有几个食物可以帮助你缓解咳嗽哦。比如说，英国的卫生部门曾经有发表一个健康指南，呼吁民众哦，其实你可以去用蜂蜜水加一点柠檬，或是加一点姜片喝。那这部分呢，据了解是可以帮助你减缓咳嗽的，而且以色列有医师曾经也有在小朋友身上去实验，就是有些小朋友很容易咳嗽嘛，那你给他吃药，他们一定会说不要。好，那这蜂蜜甜甜的，所以你就给小朋友吃一点蜂蜜，反而可以改善夜咳。不过呢，还是要特别提醒哦，1岁以下的小朋友是不可以吃蜂蜜的哦。所以如果小朋友咳嗽，1岁以上，你可以试着加一点柠檬水，加一点蜂蜜水给他们喝。再来第二个是咖啡，喝咖啡居然也可以帮助让你不要咳嗽，这个呢其实也是一个来自意大利的研究哈，因为咖啡因它是可以帮助支气管扩张的。那意大利曾经有研究发现说，每天喝3杯咖啡习惯的人，他们气喘发作的几率会降低，比不喝咖啡的人降低将近30%哦。那第三个，大家一定觉得很意外，吃巧克力怎么可能可以止咳呢？好，这部分当然还是有但书的，你不能吃那种牛奶巧克力啦，或是加很多糖的巧克力。这边指的巧克力是黑可可，可可里面呢其实有可可碱，那它同样的跟刚刚我们说的咖啡一样，它可以扩张你的支气管。研究就发现了，可可碱它比咳嗽药水可待因更能去抑制咳嗽的症状。所以如果你是常常咳嗽的啦，不是那种感冒引起的哦，就是会3不5时咳一下咳一下的，那你不妨可以试试看，在嘴巴里面含一块巧克力，看看到底有没有舒缓你的症状。好，那另外呢，如果说你常常会咳嗽，但是一直找不到原因，其实可以从时间点来判断。譬如说鼻涕套流，常常都是因为你躺平，然后呢这个黏液往喉咙里面流，刺激到你的喉咙，所以这部分夜间平躺特别容易咳，你就要注意是不是有鼻涕倒流问题。胃食道逆流呢，则是在吃饱饭的时候哦，这部分也可以注意说是不是吃了什么食物之后你就开始想要咳嗽。第3点是气喘，气喘呢就往往出现在
季节变换啊，有时候夜间跟凌晨咳嗽的症状也会加剧。好，另外支气管炎则是在像现在天气比较冷，气温比较低，然后你吸入了一些冷空气，或者说你对烟味敏感、你对脏空气敏感的人，这部分呢有时候就容易咳嗽。再来最后呢，就是感冒没有痊愈，好，这个比较容易理解啦，因为你感冒了嘛，就是有病毒感染，所以呢喉咙就是会发炎。那这部分其实通常等到病毒你把它治疗好了之后，咳嗽的症状就会缓解了。